他叫梅西李天佑，人送外号偷哥佑，他的师傅叫小佑，完全不同的两个佑，一个偷哥偷出名，一个原创没有名，这是上天不公平还是歪歪这条路不平，都说他粉丝百万，全是他妈的智障，协议挂了90万，实力圈子没人看，曾经他是王者，后来说声算了。这首歌的原创是麦 C 韩晓东的，接着说我接着唱，这个天佑真有样，头哥说是他原创，火了再承认翻唱，这行为叫犯罪，欺骗游客贵不贵，为了钱你跳三朝，背叛家族累不累，拆了余家道义人，你还是不是个人，别人怕你又加军，我跟南帝把你轮，不服你们一起上，一条百条都一样，没有实力的草包懒得跟你们开我的第二炮。好，这是麦送给所有人。